好了，你说什么呢？我也听不懂。睡吧，你俩睡觉吧。我走了，你俩睡吧，行不行？你又怎么了，小嘴儿？撅着小嘴儿，你干嘛呢？又怎么了？你看小新要睡着了，你也睡吧。走过来，好了，别找事儿，琪琪啊！你去站着去，回去，站着去，快点儿，回那儿站着去。